两人肚子上插着根钢管，可女人却不在乎，反倒问医生有没有口香糖。Excuse me, does anybody have a breath mint? 众人都懵了，这都生死攸关了，你还担心口臭会给对方留下不好的印象？现场的急救员解释道，这对男女根本不认识，只是地铁上刚好挨着坐，这才在地铁出事故的瞬间被钢管串成了一串。然而看着墙面上的片子，所有人都陷入了沉思，钢管恰好堵住了两人的伤口，这才没有造成大出血。如今想要救人，首先要将人从钢管上给下来，可关键问题是不管从哪边移动钢管，被移动的人都会当场大出血而死，谁生谁死都只在医生的一念之间。最终经过全方位的比较，众人同意移动伤势较重的女生，因为女生腿部以下都没了知觉，男生的存活率更大，脚部完全可以自由移动。可当医生好不容易将最终决定通知两人，男人却坚持要牺牲自己。 No. No.虽然之前并不认识，但作为男人，他想把生的希望留给女人，可医生们怎么会答应？